我妈和我老婶他们上街了，买啥了？哎呀，我就买瓶69，我没买。这方面也是老婶买的。昨天我在道上买那土豆也18，老婶买的也18。啊，跟街里一个价。一个价都这样，这一袋就能吃到土豆馅。人老婶的土豆都出了，这早晨就让我拿出来化。化好了吗？差不多了，炖吃的得了，还没有地上搁冰箱。这个大鹅在我家冰箱放了4个月。 4个月。嗯，刚放进去时候那皮儿是黄的，你看现在都白了。啥玩意儿冻时间长都不好吃啊。不是色儿了，搁的。嗯。完了，给它干靠，啥也不掺。啥也不搁啊？啥也不掺，这个玩意不能掺啥。这鹅挺肥。腿先卸下。这腿儿挺大呀。昨天晚上下了点雪，今天这空气都好了，我妈把被都拿出来晾了。晾了，它那个被罩让我拽下去了，待会儿给它洗洗。端盆子。 下锅给它焯了一大盆肉，宽它点水。我妈说还是这大鹅出息。搁上葱姜，再多来点料酒，芥末子，捞开，焯差不多了，搁这温水里再洗一遍。这油都老大了，瞅瞅。 焯着水上面一层油，倒点这个笨炸豆油，把最好的料到里边，喷上啤酒，倒热水，特意烧了一盆热水。 鸭鹅啥就得搁热水，要不发起。涮涮料盆儿，大鹅炖出得老香了。别看冻的时间长，就干一点怪味儿都没有。给它靠一点汤没有了，就是能香。撒点盐。好了，搁这靠着。我试试这鞋，那天我着忙没试好。试试吧，一双白的，一双黑的。这个是黑色。这鞋可软乎了，一点也不磨脚。 这我留一双，给你老婆婆拿回一双去。行，码怎么样啊？这码还行，穿还随脚，提上就走，提上就走，可是主要是软和不磨脚，像你们岁数大了，脚都受不了气儿。那可跟脚了这些。我家一在外边大锅做饭，邻居家小狗就都来了，看。我妈好收锅。哎呀，呼巴的香啊！这个真是铁锅烤大鹅呀。撂下沫，搁点葱花。 这大鹅脑袋喝酒的行。今天这大鹅整得多干净啊！老干净了。这色做的太好了。吃吧，坐着吃吧，芳芳。你闻着味儿了吧？老丈母娘说的，还给你炒一个这个黄瓜鸡蛋，灌住了。还有早上剩的这个咸鸭蛋和粽子。哎呀，这大米真香啊，肉肉透的。谢谢。客气。 你自个儿没饭呢？不是，我要吃个这个。他要吃粽子。盛半天搁这。那玩意儿都皮条了嘛，别吃了。这玩意儿都皮条了，可别吃。搁也行，搁你搁这。吸油了。好吃。吃点，你吃不了鹅，你吃点这个。别。哎，这肉的吗？就是。蛋黄肉的，你这个粽子是。别妈，这个滚那边。喝呀。照可手油还不说鹅肉是发物吗？看那咸鸭蛋，看照可手油啊。这咸鸭蛋可好了，是汤油啊。蛋清还不硬，完了还不那么咸。照可手，哎呀妈！吃吧，我爸就爱吃咸鸭蛋。看这粽子，瞅上就能好吃的粽子。好吃。这个好像是鹅膀根儿，我先来一口。这做的好吃。人家那留个汤多。自己吃了俩粽子，吃老香了。吃顶住了，啥也吃不进去。以前我都不愿意吃这种黏米。那现在咋爱吃了呢？不知道。不知道啊，我也不知道。粽子太好吃了，是吧？这是大鹅，没人吃几口，你看那一盘黄瓜糟了了。